是世间唯一以魔道正地的魔界至尊，却因魔修杀戮深重，受到上苍诅咒，在渡劫成仙时遭受了比常人困难千百倍的雷劫，并且还有仙界贼人偷袭，想毁了我的成仙梦，导致我最终死在恐怖仙劫之下，含恨而终。可当我再次苏醒时，竟发现自己重生在一个双目失明的幼子身上。在短暂的记忆融合下，我大致明白了事情的经过。原主是拥有天生仙童的绝代天骄，但在外出历练时意外结识了一名女子，在不断的接触下，二人定下婚约，成为了一对让世人羡慕的神仙眷侣。谁曾想在大婚之夜，女子突然偷袭，夺取了他的仙童，事后给他扣了个魔修的帽子，将他打入家族地牢中百般折磨。更可悲的是，他不仅被挖去双目，就连他那不能修炼的妹妹都落入贼人之手，不知死活。而这也是原主临死之前的执念，从此以后我便是你，你的仇我来报，你的妹妹我来守护。此言一出，那抹执念终于释然，我顿时感到身体一轻，完全掌控了这具身体。只不过眼前依旧是一片黑暗混沌，并且不仅看不见东西，而且在道基尽毁之下，身体无比虚弱。如今的力量想要逃出地牢，确实有些麻烦。呵呵，这个魔头还活着呢。就在我烦恼之时，一名红衣少女款款走来，此人正是谭台家族的小公主谭台凤凰。平日里没少来地牢折磨我这具身体，而当我听到声音，却骤然兴奋起来。没有什么能比吞噬他人功力更快的修炼方式。虽然我现在看不见，但却能感觉到谭台凤凰的法力浑厚，乃是绝佳的狩猎对象。想你叶天当初是何等的高高在上，可现在没了仙童，你就是一个废物，还不如我谭台家族的一条狗。谭台凤凰冷哼一声，鄙夷地说道，然后便拿着烙铁准备开始折磨我。可就在他靠近时，我突然抱起五指，锋利如刀，竟活生生地将他的双眼给剜了下来。随着一道凄厉惨叫响起，鲜血染满了谭台凤凰那张绝美的容颜。该死的叶天，你竟然挖了我的眼睛！你这个魔鬼不得好死！此刻的谭台凤凰疼得满地打滚，不断对我发出恶毒的诅咒。相比较你们家族对我做的那些卑劣之事，剜掉你的眼睛只是略施小惩而已。我冷笑一声说道，紧接着便运转秘术，将手中的眼睛移植到自己身上。下一刻，我眼前一晃，重获光明。而当我看清眼前的状况后，立刻抓住谭台凤凰的脖子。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我的丹田之中便有一道血色魔气飞快凝聚，不多时我的伤口便迅速愈合，并且修为也疯狂暴涨起来，直接来到了气血5阶。前世我所开创的混沌神魔功乃是古今第一魔功，能使人体内的亿万细胞化作恐怖的混沌黑洞，可吞噬苍穹，熔炼万物，并且还能磨灭一切怨念与诅咒，完全不用担心杀戮过多所产生的心魔。你竟然吞噬了我的修为！此时谭台凤凰脸色惨白，整个人瘫软在地，而我却是杀机凛然，冷冷地盯着他。你们不是认为我是魔头吗？那就让你们尝尝魔头的手段。我妹妹在什么地方？话音落下，我掌心的吞噬之力进一步加强。我说，我哥看上了你妹妹，准备今晚就把她收入房里。在生死危机下，谭台凤凰心中恐惧，立刻说出了妹妹的去向。而当我听到这句话后，杀意更重。只因谭台玄天生好色，但却不能人道，这天生的缺陷导致了他扭曲的性格。所有落在他手上的女子，往往都会受尽折磨。想到这里，我顿时怒火狂燃，直接全力爆发吞噬之力，将谭台凤凰吸成了一具干尸。随后，我便杀气腾腾地走出了地牢。此时，谭台家族一间华丽的房间内，正有一名天仙般的少女跪在地上遭受鞭打。只见少女背上的血痕深可见骨，而站在一旁的男子却是一脸狞笑，不断地挥动手中的铁鞭抽向少女。谭台玄满脸扭曲，歇斯底里，因为他的天生缺陷，只能用这种方式来发泄压抑的欲望。我哥哥呢？虽然叶仙儿浑身疼得颤抖，但还是挂念自己的哥哥。闻言，谭台玄冷笑一声：“你哥哥，今晚过后，如果本少爷高兴了，那就放了你的哥哥。”听到这话，叶仙儿嘴角挤出一丝笑容，天真无邪的他心中还抱有一丝幻想。可当谭台玄看到叶仙儿的笑容后，眼中却闪过了无尽狠辣。呵呵，蠢货，本少爷是骗你的。话音落下，他便狠狠地甩出铁鞭，竟直接将叶仙儿抽飞出去。你找死！就在这时，突然有一道如同地狱修罗的身影破门而来。当我看到叶仙儿遍体鳞伤躺在血泊之中时，无穷的怒火顿时涌上心头。下一秒，我体内的恐怖魔气尽皆爆发，直接将谭台玄震得狂喷鲜血。哥哥，是你吗？你还活着吗？此时叶仙儿无力地趴在地上，她的眼睛已经模糊，看不清我的模样，可依稀能感受到我身上传来的熟悉与亲切。是我还活着。我点了点头，然后连忙将重伤的妹妹抱进怀里。当望向妹妹身上那狰狞的伤痕时，我不由得一阵心疼。抱歉，我来晚了。哥哥，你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叶仙儿勉强挤出一抹笑容，可嘴里却止不住的在咳血。我马上就要死了，以后就不会再拖累哥哥了。他只是一介凡人，没有任何法力护身。在经历谭台玄的一番折磨后，他的生命气息正在逐渐消失。放心吧，有哥哥在，你不会死的。话音落下，我便一指点出，随即四方的天地灵气便化作精纯的生命能量融入妹妹体内。不多时，妹妹的血肉便恢复如初，并且全身上下都弥漫着蓬勃的生命精气。该死，是谁敢偷袭本少爷？我一定要将你碎尸万段！此时缓过来的谭台玄愤怒的大喊，但当他探清来人时，却浑身颤抖起来。叶天，竟然是你！你的眼睛竟然复原了，这怎么可能？等着哥给你报仇！我抚了抚妹妹的青丝，下一秒，我温柔的眸子便满含杀意，体内所释放的杀气令整座房间都化为冰窖。紧接着，我身形一闪，来到谭台玄面前，还不等他反应过来，我就直接将他2条手臂撕了下来。顿时，杀猪般的惨叫响彻夜空，剧烈的疼痛令谭台玄直接跪倒地下。可我却没有理会他痛苦的哀嚎，而是直接抬手准备结果了他。数字而感，伴随一声怒喝响起，无数道强横气息奔腾而来。来人正是谭台家族族长谭台红，他是一名气血10阶的强者，并且在其身后还跟着上千名黑衣强者，他们体内散发着狂暴的气势，将整座房子包围的水泄不通。叶天，这是在谭台家族，即使如今你换上了一双新的眼睛，也不可能逃得出去。放开玄儿，束手就擒，我可以考虑放你们兄妹一条生路。虽然谭台红并不知道我的眼睛是怎么来的，但眼下最重要的是救出他的宝贝儿子。然而我听到
到这话，却是直接踩碎了谭台玄的脑袋。玄儿，谭台红咆哮一声，双眼赤红。叶天，你真是活腻了！今天我必将你碎尸万段！看着自己儿子死在眼前，谭台红再也抑制不住杀意，准备向我杀来。可突然有一个刀疤男子拦住了他。何须族长出手，我来对付他就够了。而刀疤男子转头看向我的目光尽是残忍，随后便有一股强横气势爆发开来，这是气血6阶的实力。见状，谭台红也点了点头，冷声说道：“那就交给你了，留活口，我要慢慢折磨他。”闻言，刀疤男子狞笑一声，悍然杀向我，跳梁小丑。我神情淡漠地看着对方，随即一拳轰出，直接将刀疤男子打爆。紧接着吞噬黑洞便将漫天血雨吞噬干净。混沌神魔功威力冠绝古今，越级杀敌根本没有任何压力。见此一幕，谭台红阴沉着脸，立刻向周围的强者命令道：“所有人一起上，给我将叶天碎尸万段！”下一刻，上千名黑衣强者齐齐杀出，恐怖的杀气好似要将我撕成碎片一般。哥哥小心！此时叶仙儿也是心中一紧，有些害怕的躲在我的身后。不要怕，待在哥哥身边，没有人可以伤害你。下一秒，我双眼射出2道闪电，全身血气沸腾，战力全开，滚滚魔气肆虐八方。伴随一阵怒吼响起，虚空瞬间崩碎，上百名黑衣强者无法抵抗那可怕的魔气，顿时4分5裂，血肉横飞。而在我全力爆发后，直接疯狂催动混沌神魔功，身体仿佛一颗行走的黑洞，在不断杀戮吞噬的同时，修为也在急速飙升。谭台家族的众强者全都成为了我的无上养料，一转眼的功夫，上千名的强者便死了一大半。同时，我的修为也来到了气血9阶。见到我的升级速度，所有人都大惊失色。吞噬功力吸食精血，他是魔修。此时已经有人忍不住尖叫起来，看向我的目光充满恐惧。该死，这叶天竟然真是魔修！此时谭台红的表情难看到了极点。原本为了防止夺取我仙眼的事情败露，他们特意诬陷我是魔修，给我扣了顶罪恶滔天的帽子。谁曾想我竟真是一尊可怕的魔修！而随着房间内不断响起的惨叫，不断的有谭台家族的强者被我吸成了干尸。此时的我黑发染血，杀机森然，体内爆发的恐怖魔气好似要撕裂这方苍穹。你们不是说我是魔头吗？你们不是说我作恶多端吗？我就是魔，我就是恶，可是谁能奈我何？闻言，谭台家族众强者全部色变，不敢再上前与我厮杀。而此时谭台红终于坐不住了，竟直接爆发10阶的强者气势冲杀向我。叶天，去死吧，废物一个！滚！只听我冷哼一声，随即抬手一掌便将谭台红手臂打爆。我不甘心呐！伴随着一声哀嚎，谭台红狂喷鲜血，如同死狗般重重摔在了地上。怎么可能？族长竟然败了！叶天太强了，快逃吧！随着谭台红战败，众人再无战意，纷纷被吓得屁滚尿流，落荒而逃。想逃，今天通通死在这里吧！我狂笑一声，魔威盖世，体内的吞噬黑洞开始吞天耐地，炼化万生，顿时将无数谭台家族的强者化作干尸。响起的惨叫声如鬼哭狼嚎般回荡在夜空之上。就在这时，夜空骤然一亮，竟有一道炽盛惊鸿破空而来。何方妖孽竟敢在本座的辖区行凶？只见一名金袍老者如天神般凌空而立，周身散发着滔天威压，撼动四方。而当我在感受到这股强横的威压时，全身的骨头都在咯吱作响，但脸上却没有半分畏惧。这是神通境强者，这一境界的强者气血如海，法力滔天，不仅可以御空飞行，还拥有无上神通，能在举手投足之间开山裂地，绝非气血境可以比拟。哪怕是气血10阶的强者，再对上神通境也会被瞬间秒杀。执法者来了，我们有救了！众人看见金袍老者到来，全都欣喜若狂。执法者是青州地区的监管者，专门负责维护地区治安，而眼前的这位执法者则是出自拜月圣地，跟骗我感情的谭台明月有着密切的关系，并且谭台家族这些年能称霸青州，也是离不开执法者的帮助。此时谭台红也是满脸欣喜，挣扎着爬了起来，向金袍老者道：“尊敬的执法者，这个叶天是个邪恶的魔头，竟然吸食人血练功，而且还想灭我满门，请执法者出手诛杀此僚。”原来是这样，本座知道了。闻言，金袍执法者点了点头，下一秒双眼射出2道雷电，恐怖的威压向我镇压而来，竟敢在本座的辖区为非作歹，你罪恶滔天，百死莫赎！本座现在以执法者之名判你死刑，你可服气？呵呵，好一个秉公执法的执法者！那我倒是想问问，之前我被谭台家族栽赃陷害，打入地牢的时候你在哪里？还有我们兄妹在谭台家族受尽折磨，快要惨死的时候你又在哪里？我冷笑着回应道。闻言，金袍执法者看着我的眼神愈发不屑，你是个罪恶滔天的魔头，谭台家族对你下手那是替天行道。而叶仙儿听到这话，愤怒地望向金袍执法者，你是执法者理应秉公办事，谭台家族这么多人围攻我们兄妹2人，你看不见吗？本座只看见你们2个魔头在谭台家族滥杀无辜。金袍执法者淡漠道。听到此话，我心中的杀意更甚，明明是谭台家族觊觎我的6道仙眼，以卑劣的手段陷害了我，可如今却变成了谭台家族替天行道，真是可笑！哥哥一定要小心啊！叶仙儿知道一场恶战在所难免，不由得为我担心起来。就在这时，金袍执法者的声音再次响起：叶天，你这等蝼蚁根本不配让我出手，识相点，主动跪下投降，或许还可以留一条全尸。此时，金袍执法者双手背负，将神通境的滔天威压爆发开来，想要逼迫我跪地投降，真是可笑！区神通境也敢称无敌？听到他的话，我也笑了起来，并且眼中多了一抹玩味表情，紧接着对金袍执法者勾了勾手指，过来领死。闻言，他顿时大怒，直接从掌中射出一柄紫电霹雳刀，冲我劈杀而来。而我则是伸出手掌，演化出混沌黑洞，瞬间将紫电霹雳刀吞噬炼化。不可能，区气血9阶怎么可能接下本座的全力一击？此时，金袍执法者有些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你太弱了。随着话音落下，我直接爆发魔气，轰出一拳，顿时天地失色，群魔乱舞，各种可怕的景象此起彼伏，仿佛将这片天地化作了9幽地狱。而金袍执法者也感觉到一股死亡气息扑面而来，立即催动体内的全部法力进行抵挡。可只听到扑哧一声响起，他便肉身爆开，化作漫天血雨，而我也因此顺利进
级气血10阶，今天就是谭台家族的灭门之日，通通去死吧！话音落下，谭台家族的幸存者便纷纷爆开，被我吞噬干净。同时，我也一脚踩在了谭台红的胸膛上，准备粉碎他所有的生机。叶天，我女儿谭台明月一定会为我报仇的。她是女神转世，不仅拥有神灵之血，现在又得到了仙童，走上了一条无敌路，你绝不可能是她的对手，最后的下场一定比我还惨！哈哈哈！而我听到这话也是再次跺脚，彻底结束了她的生机。随后脑海中便浮现出一个白衣女子，那是一个高贵美丽的女子，是无数青年才俊的梦中女神。可在那张高贵神圣的外表下，却隐藏着一颗蛇蝎心肠。谭台明月，我失去的眼睛会亲手夺回来的。哥哥好厉害，感觉比以前拥有先知眼的时候还要强大。只见叶仙儿眼睛亮晶晶的，一脸崇拜地望着我。真正的强者靠的不是什么先知眼或者神之血，而是自己本身。我微微一笑，摸了摸妹妹可爱的小脑袋。前世我以一介凡人之躯横扫群敌，最终正道魔帝，就连诸天神魔都拜倒在我的脚下。这区谭台家族又算得了什么？哥哥，你的眼睛！就在这时，叶仙儿突然指着我的眼睛惊呼起来，而我此时也感受到有2行鲜血从眼眶流淌而出。下一秒，双眼竟被一股神秘力量生生碾碎。到底是孕育过先知童的身体，是这双普通的眼睛跟我不契合吗？此时我陷入了沉思，恐怕是谭台凤凰的凡俗之眼与这具身体发生了排斥，所以才有一个神秘力量将其摧毁。不过虽然再次失去了眼睛，但是我的精神念力极强，即使看不见也不会影响战力，但长此以往也有些不方便，所以那双眼睛必须尽快讨回来。哥哥你还好吗？此时叶仙儿一脸担忧地问道。没事，从今天开始你就做我的眼睛吧。我笑着对妹妹说道。闻言妹妹乖巧地点了点头，随即问道，哥哥我们接下来去哪里啊？拜月圣地。只见我森然一笑，我可没有什么时间等待，报仇不隔夜。谭台明月我来了。几日之后，我便背着妹妹出现在一片丛林中，此地已距离拜月圣地不足100里，可天空却突然间下起了小雨，这也使我们2人略显狼狈。恰巧此时一辆华丽的马车经过，随着车帘缓缓掀起，一个可爱的小脑袋探了出来。姐姐，那个哥哥好可怜，眼睛瞎了还要背着妹妹走路，我们载他们一程好不好？小女孩望向我们的目光充满了同情。只听车厢内传出一道冷漠的声音，随你。得到了姐姐同意，小女孩顿时眉开眼笑，迫不及待地向我们挥了挥手。当我感受到女孩的善意时，不由心头一暖，同时也想到了妹妹身体单薄，淋了雨可能会生病，随即便接受了女孩的好意，登上了马车。进入车厢内，小女孩不断地和妹妹说着路上发生的事情。在2人的对话中，我也得知女孩名叫秦瑶瑶，另一人则是她的姐姐秦冰兰，而他们此行竟也是要去拜月圣地。听到这里，我连忙问道，瑶瑶，你们去拜月圣地干什么？拜师呀。姐姐说我有仙资，在拜月圣地专门托了人送我去修行。秦瑶瑶眨了眨眼睛，天真的说道，你天资不错，如果去拜月圣地就可惜了。听到此话，小女孩的姐姐立即沉声说道，你一个瞎子还装起高手了。拜月圣地是所有人梦寐以求的修行圣地，你凭什么说它是浪费天资？它的资质不错，但却不适合传统的修炼方式，而是适合魔修。闻言，秦冰兰顿时面色大变，魔修可是世上可怕的禁忌，一旦成为魔修将举世皆敌，况且他们秦家可是名门望族，怎么可能去修魔？此事莫要再提，否则你们兄妹2人便下车去吧。秦冰兰冷哼一声，便不再说话。不多时，我们便抵达了拜月圣地山脚下。你们几个是什么人？圣地禁区闲杂人等止步。这时，一群身穿白色长袍的修士走了过来，面色不善地审问起我们4人，而冷漠高傲的秦冰兰却是连忙躬身行礼，同时从怀中取出一枚玉符，启禀仙师，我叫秦冰兰，今日带我妹妹前来拜师，这是信物。说着，他便将玉符递了过去。当一众修士看见玉符上刻着的李字时，神色立刻缓和，原来是李师兄的人了，请进吧，进吧。随即秦冰兰便拉着瑶瑶向圣山走去。可正当我们兄妹也想一起进去的时候，却又被众修士拦了下来。你们也是来拜师的吗？闻言，我笑着说道，我们是来参加婚礼的，听闻谭台仙子大婚，特地来讨杯喜酒来喝。此话一出，立刻引来其中一人的怀疑，既然是来参加婚礼，那就出示一下请柬吧。听到这话，叶仙儿一阵心虚，哥哥，我们没有请柬怎么办？闻言，我淡淡一笑，杀了便是。随即伸手便将这群修士拍成肉泥。此时的圣山之巅，婚礼已经开始。只见一名绝代风华的女子身穿一袭红裙，而在其身旁则站着一个剑眉星目的男子，2人举止亲密，并肩而立，宛如一对神仙眷侣。见此一幕，台下的众人议论纷纷，谭台仙子太美了，简直是宛如神女下凡，谁能娶到她真是百世修来的福分啊！玄灵子也是一代天骄啊，身负麒麟血脉，是太玄圣地年轻一代的最强者，绝对配得上谭台仙子。但就在这时，突然传来一阵闷响，谭台明月，你这个毒妇！只见一名红发女子站在台下，愤怒的眼神死死盯着谭台明月。什么圣洁女神，你就是恶毒的妖女！小天对你一片真心，你却剜掉她的双眼。此言一出，玄灵子勃然大怒，一股可怕的杀意已然爆发而出，敢污蔑本座的妻子，我看你是找死！此时他掌心涌现神雷，想要直接将台下的女子轰杀在此，可一旁的谭台明月却是伸手拦住了他，然后转过头笑着对台下的女子说道：“菲儿姐，我知道你在为叶天的事情怪我，你们姐弟情深，所以我不怪你。但是叶天他走上了邪路，成为了一个可怕的魔头，所以我对他出手完全是替天行道。”闻言，站在台下的女子怒气更甚，她叫林菲儿，是个孤儿，从小和我们兄妹一同长大，一直以来都将我们当成自己的弟弟妹妹来呵护，所以现在听到谭台明月还在颠倒黑白，她再也抑制不住心中的怒火，当即便要开口大喊，让众人看清她的真面目。可她只有气血3阶的实力，还没等开口，便被玄灵子的气势给镇压，给我割掉她的舌头。话音落下，便有一名黑衣男子走下台，
眨眼便出现在林菲儿的面前，但突然间竟有一柄地狱之矛破空而来，直接将黑袍仆人的胸膛给刺穿，肉身被那股可怕的杀气碾碎，当场身死。此时我周身弥漫着无尽杀机，迈步走来，同时一道如九幽地狱般的声音传来：“谁敢动他，杀无赦！”此言一出，全场的目光都汇聚而来。刚刚身死的黑袍仆人可是气血境10阶的存在，但眼前的男子竟能随意将其灭杀，这让在场的诸多修士都严肃起来。可当谭台明月看见我时，却骤然瞳孔一缩：“叶天，你竟然从地牢里逃出来，这怎么可能？你把我害得那么惨，这笔债等会可要好好和你算一算。”我淡笑的声音令全场哗然，但我没有理会众人，而是快步来到林菲儿面前：“菲儿姐，抱歉我来晚了。”听到我的话，林菲儿泪水淌满脸颊：“小天，真的是你，你还活着，我没事，不用担心。今日我会灭了拜月圣地满门。”放肆！叶天，你好大的狗胆，竟敢对圣地如此不敬！听到我的话，拜月圣地全体沸腾，无数道可怕的气息从四面八方汇聚而来，而我则是爆发滚滚魔气，撑开天地乾坤，将二女护在身后。区区气血10阶还敢作乱，简直是自寻死路！话音落下，这位神通境修士便飞身来到我面前，他叫王飞鹏，是拜月圣地的真传弟子，也是一位准圣子级别的天骄。叶天，既然你主动来拜月圣地找死，那我便大发慈悲的送你上路。随即王飞鹏便全力爆发神通境修为，一掌轰出后化作一尊金翅大鹏向我扑杀而来，而我却直接演化为一尊混沌黑洞，直接将金翅大鹏吞噬吸收。你太弱了，死吧！话音落下，我身形一闪来到王飞鹏面前，紧接着伸出手抓住他的脖子，爆发吞噬之力。随着一道哀嚎声音响起，王飞鹏的肉身迅速干瘪化作干尸。王师兄死了，这怎么可能？此时拜月圣地上下一片沸腾，就连谭台明月都脸色大变，显然是没想到我竟有这么强大的战力。而也有很多人见此一幕，愤怒的大喊：叶天是个大魔头，他吸食了王师兄的气血，依靠吞噬他人修为练功。可我却淡漠地扫过一众修士，冷笑着说道：我又如何？只要把你们赶尽杀绝，那我便是正道，我便是真理。突然间，竟有一道神雷所化的雷麒麟愤怒咆哮，冲我扑杀而来。猝不及防之下，我被震得连连后退，并且一连串的血液洒落在地。叶天，你好大的口气，是想一个人挑战在场所有强者吗？此时玄灵子神情阴冷，同时周身环绕着炽盛神雷，麒麟血脉果然恐怖如斯。叶天这个魔头受伤了，看他还能不能嚣张起来。此刻全场欢呼一片，众人全都激动不已。麒麟之血吗？终于来了个像样的猎物。我看着台上的玄灵子兴奋不已，因为吞噬这种特殊血脉体质的天骄，便相当于吞噬数百个普通修士。但当玄灵子听到猎物这个称呼，眼中立刻闪烁杀机。本座自从出道以来横扫同辈，还是第一次有人敢称我为猎物，今天你必死无疑。话音落下，麒麟子便化作一道金色神雷奔腾而出，同时周围闪烁出无数雷霆杀剑，一同向我冲杀。混沌魔拳，在我全力挥拳之下，一众恐怖无边的无敌拳意沸腾而出，瞬间将玄灵子的神通崩碎开来。而后我便是冲向他，开始肉体搏杀。没想到这家伙失去了仙童，竟然还有如此战力。此时的谭台明月心情极为复杂，既有震惊，也有后悔。而不多时，场中的战斗也进入了白热化。麒麟真身，这一刻玄灵子全面激发血脉之力，化作一头人形麒麟，恐怖的气血之力滚滚而出。而以我现在的肉身强度，根本抵挡不住，直接被一拳击穿胸膛，五脏皆碎。哥哥！见此一幕，叶仙儿俏脸变色，但场中的众人却是一片欢呼。这个魔头终于要败亡了，他没了那双仙瞳，只是一介肉体凡胎，怎么可能是玄灵子的对手？可以跟本座战斗到这份上，你也足以含笑九泉了。玄灵子冷笑一声，就连低头看向我的眼神都有些鄙夷。你高兴得太早了吧？话音落下，我直接掐住玄灵子的脖子，无穷无尽的吞噬之力爆发而出，混沌神魔功，吞噬天地，炼化众生。我整个人化作一尊黑洞，直接将玄灵子吞纳进来，疯狂地吞噬他的麒麟之血，夺取他的生命本源。不一会，我的血肉便重新生出，恢复到巅峰状态。这就是混沌神魔功的可怕之处，只要有足够的生命本源，那无论是什么样的伤势都能瞬间痊愈，堪称不死不灭。不好，这魔头想要夺取玄灵子的麒麟血脉，然后冲击神通境，快阻止他！听闻此话，各方强者连忙出手，想要打碎我的混沌黑洞。晚了，你的麒麟之血我收下了。随着我的话音落下，玄灵子也化作了一具干尸落在了地上。在吞噬了麒麟血脉后，我的修为节节攀升，一道道炽盛雷霆从体表升腾而起，随着一股强悍无匹的气息爆发而出，我终于打破桎梏，晋升到了神通境。这一幕令四方强者纷纷面色大变。这个魔头刚突破神通境，竟然就拥有这等恐怖气势，几乎可以媲美神通7变的强者。叶天，你太狠毒了！谭台明月扬起玉手，狠狠地扇向我的脸，可我却直接反手一巴掌甩在他的脸上，将其抽飞出去。你竟然敢打我！此时谭台明月摸着红肿的俏脸，望向我的目光充满了难以置信。老子打的就是你！我冷笑一声，随即又是一巴掌扇出，再次将谭台明月抽飞了出去。这个女人自我感觉是不是太良好了？竟然真把自己当女神了，搞得所有人都要喜欢她一样，真是可笑。而我的这一举动也引起了诸多修士的愤怒，亵渎女神，你罪该万死！叶天魔头真是丧心病狂，胆敢羞辱谭台仙子，今天我等要将你挫骨扬灰！而我却是杀意浓浓的盯着他们，一群舔狗，统统化作我的养分吧！一群舔狗，统统化作我的养分吧！随即我便化身黑洞，直接将这些强者的血液精华吸收一空。就在这时，虚空中有几道恐怖身影破空而来。叶天小贼，你真当我拜月圣地无人吗？一介魔头胆敢大闹圣地，真是不知死活！只见4位仙风鹤骨的老者御空而来，每一个人身上都弥漫着恐怖的气息。这是拜月圣地的顶尖战力4象长老，他们掌控着风雷水火，是神通9变的不朽强者。而谭台明月看到4人，也顿时松了一口气，重新恢复到以往的
的圣洁形象。叶天，你真是太不自量力了，一个人妄想挑战我整个拜月圣地，这可是你自寻死路。哥哥千万要小心啊！在林仙儿感受到四大长老爆发的气势后，面色惨白，刚放下的心再次提到了嗓子眼。秦瑶瑶此时也是气鼓鼓的，好像是看出了我的处境不妙，当即扯了扯秦冰兰的衣袖：“姐姐，我们去帮帮叶哥哥好不好？他的眼睛看不见，还有这么多人联手欺负他，这不公平呀！”而秦冰兰却是摇摇头，没有说话。虽然我展现出的天赋战力已经完全超越了玄灵子，但仅凭一己之力，想要撼动拥有千年传承的拜月圣地，无异于蚍蜉撼树，不自量力。所以他也没有任何想出手的意思。就在此时，狂风怒吼，雷霆轰鸣，叶天小贼去死吧！只见风雷水火四大长老齐齐发威，施展盖世神通，竟然将4种不同的意象结成一座4象神阵，引天地之力向我震杀而来。神通9变，那又怎样？此时我神情冷漠，周身魔气滚滚，下一秒混沌魔拳轰出，横扫一切，摧枯拉朽之力直接将4象神阵打爆，无尽光雨四散。见此一幕，4大长老面色大变，根本来不及反应抵挡那股恐怖拳劲的袭来，顿时肉身炸裂，鲜血横流，而我却是黑发披肩，沐浴鲜血，如魔神般踏空而起，直上9天。我既已踏入神通境，从此以后神通境再无敌手。闻言，众人心中大颤，再次看向我的目光中充满了敬畏，仿佛看到了一尊绝世妖孽，真正的无敌妖孽。4大长老联手足以横扫神通境，可是在我面前却毫无还手之力，被一拳破之。叶天，你不要太猖狂了，我等修成了不朽之身，不死不灭，就算你战力再强，也休想杀死我。随着话音落下，4位长老原本所在的位置神光汹涌而出，生命精气澎湃，正飞快地修复伤势，重聚躯体。这便是神通9变强者的优势所在。修成不朽之身后，可以血肉再生，不死不灭，哪怕身体4分5裂，也能在极短的时间内恢复如初。几个跳梁小丑而已，也敢称不死？可能不死之身对于旁人十分棘手，但在我面前却不值一提。出来吧，地狱熔炉！随着我大手一挥，滚滚魔气奔腾而出，一座邪气森森的火焰熔炉凭空浮现，其周围燃烧着漆黑的地狱之火，好似连空间都在融化。晋级神通境后，我的法力大大增强，终于能将混沌神魔功的真正威能展现出来。而地狱熔炉就是混沌神魔功的一种无上神通，可以熔炼万物，掠夺精华。无论修为多强，一旦陷入熔炉之中，就会被地狱之火活活炼化，成为我的绝世补药。地狱熔炉给我吞了他们！话音落下，便有一股恐怖的吞噬之力从熔炉之中升起，紧接着便将4大长老直接吸了进去。可恶，这是什么邪门神通？太恐怖了！不要，我不想死！随着凄厉惨叫响起，4大长老陷进地狱熔炉后，不朽之躯瞬间融化，一身的修为与功力全部被熔炉炼化吸收，然后化作最纯粹的生命精华贡献给我。而这也使我的战力再次暴涨，晋升到神通境第2变法力变。这一刻，我全身法力浩如汪洋，在吞奈天地时比之前强横了10倍不止。澹台明月，现在该你了！我森然一笑，片刻不显，回头便杀向澹台明月。滚滚的魔气淹没四方，月光束，澹台明月神情冷冽，如月神降临，在玉手抬起时，一道白色神光飞出，仿佛一轮皎月腾空而去。随着嗡的一声响起，虚空轻颤，这看似娇柔的一击，却蕴含一种神圣之力，竟然轻描淡写地化解了混沌魔拳的强大攻势，挡住了我的绝世杀法。见此一幕，我也不由露出一抹惊讶，这个女人藏得太深了，连4大长老合力都挡不住的一击，竟然被她轻而易举地给化解了。看来月神之血要比麒麟血脉强大很多，可惜这点实力依然不够看。我头顶的地狱熔炉吞吐熊熊欲火，同时挥出混沌魔拳横扫八荒，携着绝世杀伐之气冲向澹台明月，而澹台明月却飘然若仙，全身圣光炽盛，不断将月光束催动到极致，并且与体内的月神之血交相辉映，绝美的身姿化作一轮圣洁银月，进行全力抗击。什么月神之血，什么一代女神，无论是谁，挡我者死！顿时我体内冲出一团混沌魔气，紧接着便化作9尊地狱修罗杀向澹台明月，绝世的杀机如魔剑横空，差点将其撕碎。只见一串串神灵之血洒落，灿如月辉一般。澹台明月神色凝重，大口咳血，连连退避，可我却在后方穷追不舍，想要将他赶尽杀绝。就在这时，天地突然扭曲，一根巨大的白皙手指从天而降，如擎天玉柱般重重砸下，直接将我弹飞出去，魔血横流。那是一股逆夺天地造化的伟岸神力，绝非神通境强者可以抗衡。此时我披头散发，全身浴血，不知道碎了多少根骨头，可我眼中却没有丝毫畏惧，反而是一种兴奋与癫狂，就如同发现了稀世珍宝般一样。竟然是逆天境！只见苍穹之上一道飘逸身影，一世独立，那是一个玉树临风的白衣男子，其身上拥有一种超脱凡尘的气质，宛如谪仙下凡。见到此人，拜月圣地一片狂喜，圣主出关了！随即便一脸恭敬地跪拜下来，拜见圣主。此人正是拜月圣主，一尊逆天境的无敌者。这一境界的强者向上天逆夺天地造化，每迈出一步就会获得一次天地洗礼，可超脱凡胎，暴增修为千百倍，所以逆天境又称逆天7步。此时我全身骨头崩碎，就连肉身也寸寸开裂，整个人都几乎要被那股逆天威压给生生磨灭。叶天，亵渎圣地，你可知罪吗？拜月圣主背负双手，周身弥漫着无尽威严气息，如同天神般高高在上，同时恐怖的威压排山倒海般朝我而来。而我看着天上的身影，却毫无惧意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审判我？下一瞬，我周身魔气便将肉身快速修复，紧接着化作一道黑色闪电撕裂虚空，主动向拜月圣主杀去。这一幕惊呆了澹台明月，这家伙真是疯了，竟敢以神通2变的实力跟逆天境强者硬碰硬。在北域大地，逆天境就是无敌者，代表着秩序与规则，也拥有着开宗立派的资格。而拜月圣主看到我的举动，也露出了鄙夷的眼神，随即一指点出造化万千，伴随砰的一声，我的胸膛直接炸开，再次被无情的击飞出去。境界的差距太大了，虽然我能无敌于神通境，可是跟逆天境比起来，法力和肉身完全不是一个层次。
二者有着一条如天堑般的鸿沟难以跨越。此时的叶仙儿已经双眼通红，泪水已经夺眶而出，不顾一切地朝着我扑来。见此一幕，林菲儿连忙抱住了激动的少女，劝告道：“仙儿别冲动，这种级别的战斗我们已经帮不上什么忙，事到如今也只能相信小天了。”话音一转，林菲儿露出一抹哀伤的笑容，但话语十分坚定地说道：“大不了我们就陪小天一起死。”而战场之中的我几乎没有还手之力，一次次的被打飞出去，肉身炸裂，骨断筋折，整个人几乎沦为一滩血泥，模样无比凄惨。可无论伤势多么严重，我总能以最快的速度凝聚魔躯，重新向拜月圣主杀去，眼中没有畏惧，没有犹豫，只有燃烧的斗志。而在场的诸多修士见到我疯狂的举动，纷纷摇了摇头，认为我是在飞蛾扑火，自寻死路。就连澹台明月的神色也极为复杂，忍不住在心底里咆哮起来：“叶天，真不知道你还在挣扎什么？就算你拥有无敌的信念又如何？跟逆天境强者之间的差距，绝不是信念与意志可以轻易弥补的。别挣扎了，安心的去死吧！”而随着一次次我的挑衅，拜月圣主这位逆天境的无敌者终于动了真火。够了，区区蝼蚁安能与日月争辉？遮天大手一，只见一只遮天大手拍出，其中蕴含逆夺造化之伟力，恐怖无边，碾压众生。这种神通，别说只有神通境的我，就算是逆天境的强者被打中都会重伤垂死。而我看到这一幕也是心神一颤，感受到一股死亡的气息扑面而来。以我现在的境界，想要对付逆天境强者确实有些勉强啊。但很快就有一抹邪魅的笑容挂在了我的脸上。经过那么多次的生死挣扎，我的这副身体也差不多可以适应那种禁忌之力了。话音落下，便有一股璀璨仙光从我的身上爆发而出，贯穿天地，照耀古今。顿时天地黯然失色，飞仙之光淹没西方，席卷拜月圣地的各个角落。所有人感受到这股伟岸仙力，全都忍不住匍匐在地。在浩瀚无际的宇宙星空，拥有着10种极道的禁忌之力，其中代表着10种极致的领域。这种禁忌之力被誉为仙境，其中的任何一种仙境都拥有着逆转时空、毁灭天地的恐怖威能。而我曾为魔帝君临星空，也得到过一种名为道极境的无上仙境。这种仙境一旦激活，可以使得自身极境升华，大幅度增强战力，最高可以增幅10万倍战力。但以我的境界，根本无法主动施展仙境，只有在受到死亡威胁之时，才有可能成功触发仙境。而就在这生死关头下，我成功激发到极境，只见周身缭绕飞仙之光，机身与仙境领域战力获得1000倍的飙升，顿时一股堪比逆天境的恐怖威压滚滚而出，直接将那只遮天大手轰碎。怎么可能？此时拜月圣主大惊失色，而我却是缭绕飞仙之光，气势直追逆天境。这是极道的力量，极境的升华，极致的战力。区区蝼蚁，就算借助禁术暂时获得逆天战力又怎样？本座今天就让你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逆天强者。此时拜月圣主彻底发狂了，疯狂宣泄着逆天神力，各种恐怖的神术飞舞，气势汹汹地杀向我。我说过了，同境界我无敌。话音落下，我一拳轰出，横扫八荒六合，一股无敌拳劲毁灭天地众生。伴随一声惨叫，拜月圣主的血肉碎块洒落虚空，这位逆天境的无敌者就此陨落。赢了，哥哥赢了！此时的叶仙儿和林菲儿眼含泪光喜极而泣，就连秦瑶瑶也是一脸激动，挥舞着胖乎乎的小手对我崇拜到了极点。可秦冰兰却是浑身都在战栗，想起之前我说过的话，终于明白了我为什么会说可惜2个字。至于澹台明月还有一众拜月弟子，全都面如土色。这下他们最后的靠山也倒塌了，绝望的气氛瞬间笼罩了拜月圣地。此刻地狱熔炉已经将拜月圣主的残体炼化完成，我的修为也来到了神通第5变元神变。在突破到元神变的那一刻，我顿感眼前一亮，仿佛打开了一座新世界的大门。这一境界的修士灵魂蜕变为元神，精神力转化为神念，即使没有眼睛，我也可以依靠神念清晰地观察世界，甚至比普通的眼睛还要方便。想跑，你跑得掉吗？突然间，我感应到了什么，一张大手猛然伸出，爆发吞噬之力。不要！随着一道惊慌失措的叫声响起，正欲逃走的澹台明月身形一滞，感受到一股恐怖无边的吸引之力，他拼命挣扎，周身圣辉缭绕，可还是无法摆脱那股可怕的引力，身形迅速倒退，生生被吸到了我的面前。而我二话没说，直接将其双眼给弯了下来。我的眼睛，叶天你好狠毒啊！澹台明月满脸是血，不断发出凄厉的惨叫。很多人见此一幕又惊又恐，可却没人像之前一样为自己的女神讨公道。狠毒吗？当初你弯掉我双眼的时候，怎么不觉得自己狠毒？我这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今天就让你这位高高在上的女神好好的感受一下痛苦吧。话音落下，我便仔细探查起澹台明月的那对眼珠，这是一双普通的眼睛，并不是我的仙瞳。我立即沉声问道：澹台明月，你把我的仙瞳弄到哪里去了？仙瞳当然是放在一个无比安全的地方。澹台明月惨笑一声，然后便癫狂地咆哮道：叶天，就算你杀了我，也休想在我的嘴里得到任何关于仙瞳的下落。你以为你什么都不说，我就拿你没办法了吗？难不成你忘记了我是魔修，搜魂炼魄对我来说就是家常便饭？话音落下，我的大手便盖在澹台明月的头顶，直接对其展开搜魂术，强行搜查澹台明月的记忆。随着一道道惨叫响起，我也成功获取了澹台明月的所有记忆。可在我得知真相后，却有点意外，这个澹台明月竟然只是一具旧身，是由真身退下来的废体。真正的他要比这具身体强大无数倍，如同幕后黑手一般操控着这一切。而关于仙瞳的一切记忆，则是全被人为给抹除了。此时我眉头紧锁，思索着那双仙瞳究竟去哪了？是在澹台明月真身手里，还是被交易给了什么大人物？可这一切也只能等找到他的真身才能知晓。既然你已经没了利用价值，那就化为我的养分吧。
随即我大手一挥，为我的养分吧。随即我大手一挥，直接将澹台明月扔进了地狱熔炉炼化起来。不多时，一股强横的神灵血脉精华便传输进我的体内。在饱餐一顿后，我十分满足，吸收了月神之血后，如今的我晶莹如玉，闪动着月辉。紧接着我施展地狱熔炉吞噬天地，一口气将所有的拜月弟子吞了进来，全部炼化。随着无数道惨叫声响起，这个传承了千年的圣地彻底消失。然而拜月圣地虽然覆灭了，但是在场还有诸多豪强。这些人本来是受邀来圣地参加婚礼，可眼前的一幕让他们这些人的处境立刻变得尴尬起来。同一时间，我的恐怖杀气也向着众豪强扫来。这时，一个金袍女子从人群走出，凝重地说道：“叶天，你想怎么样？我们并非拜月圣地之人，并且也跟你无冤无仇，难不成你也想把我们一起杀了吗？”虽然他对我忌惮万分，但还是仗着身份咬牙道：“我警告你，我是大秦公主，如果你胆敢伤害我一根指头，我父皇必定追杀你到天涯海角。大秦王朝乃是北域3大王朝之一，坐拥13州，人口亿万，权势极为强横，完全不弱于拜月圣地。”可我听到这话却是眉头一挑，挥手间飞出一道剑气，直接将金袍女子劈成2半。见此一幕，众人双腿都打着哆嗦，显然是没料到我竟敢连大秦公主都说杀就杀。而此时秦冰兰也带着秦瑶瑶走了出来。突然间扑通一声，她按着小女孩的脑袋一起跪在了我的面前，然后恭敬地对我说道：“仙师大人，我们姐妹有眼不识泰山，之前多有冒犯，还请仙师恕罪罢了。看在你妹妹的面子上，以前的事情就不与你计较了。”我点了点头，没有计较秦冰兰之前的无理行径。秦冰兰见此一幕，大喜过望，而后其美眸金光一闪，继续说道：“仙师大人，我看您对家妹甚是欣赏，如果不嫌弃的话，就把她收为弟子吧。”说着，他扯了扯秦瑶瑶的衣袖，拼命使眼色：“瑶瑶，快磕头拜师啊！”而秦瑶瑶也没有犹豫，立刻甜甜地对我说道：“师父收下我吧，我可乖了。”见此一幕，我也露出了一抹笑容。6道魔体的确是修魔的苗子，若是好好调教一番，未来必成大器，不仅可以超凡入圣，就连成就神位都是有希望的。此外，我对秦瑶瑶的纯洁天性也颇有好感，收下这个弟子也无妨。随即我便摸了摸瑶瑶的小脑袋，说道：“既然如此，我便收下你这个弟子。仙师大人，我们秦家愿意归顺在您的门下，以后但有吩咐，赴汤蹈火在所不辞。”此时秦冰兰眸光炽盛，直接举足归顺，想要死死抱住我这棵大树。这一幕顿时让其他豪强眼前一亮，如同看见求生的希望一样，纷纷跪拜在我面前以表忠心。闻言，我默默思索起来，这些家伙这么识相，我倒是也不好痛下杀手。虽然这些小宗派的势力比不上拜月圣地，但也都是北域各方豪强，如果将他们收拢起来，那也是一股不可小觑的力量。短暂的思索过后，我便做出决定。只见我背负双手，滚滚魔气笼罩在场诸多强者，同时威严的声音传遍八方：“从今天开始，我为魔帝开创魔庭。”很快，拜月圣地覆灭的消息便传遍四方，一个称霸千年的超级势力覆灭，让北域各方势力都坐立不安。拜月圣地竟然灭门了，怎么可能？那可是有着一尊逆天境强者坐镇的，各方强者都不敢相信，传承千年的拜月圣地竟能在1天之内惨遭灭门。也有一些强者发出了愤怒的声音：“魔头叶天太狠毒了，整个拜月圣地数千弟子全部被斩尽杀绝，无一活口。此人以精血炼功，实在是罪该万死。”而由我创建的魔道势力却以极快的速度壮大起来，短短数天的功夫，魔庭已然拥有了上万强者，成为超越拜月圣地的超级势力。一阵魔道狂潮如狂风般横扫北域，但很快便引起了太玄圣地的不满。太玄圣地作为5大圣地之首，是北域第一超级势力，千百年来一直担当着正道领袖，以斩妖除魔匡扶天下为己任，对魔道修士深恶痛绝。可我竟敢光明正大的创建魔庭，传授魔道妖术，这无异于太岁头上动土，彻底激怒了太玄圣地，并且太玄圣地的圣子玄灵子也死在我手上，这是一笔不共戴天的血海深仇。所以在太玄圣地的号召下，无数的正道大军开始集结，整个北域都开始动荡起来，一副大战将至的紧张气氛。与此同时的月神净土中，只见4周金莲盛开，神霞飞舞，一轮明月高悬9天，散发出无尽的圣洁气息。而一位绝世女子盘坐净土中央，周身笼罩着月辉，此人正是澹台明月。她一双银色眸子蕴含着伟岸神力，在开合之间竟有一道道璀璨仙光飞舞，其中倒映出的奇异景象，仿佛在再造乾坤天地。似乎是感受到了什么，澹台明月轻笑一声，仙音般的呢喃响起：“一只蝼蚁还妄想与命运抗争，叶天，你本就是一个弃子，无论如何挣扎，都逃不过死亡的命运。”另一边，在我的命令下，原本的拜月圣地已经彻底变成魔庭，一座名为魔地宫的黑色宫殿矗立在魔庭中央。同时，这几日秦瑶瑶的修为也是在我的指导下稳步提升，已经到达了气血5阶的实力。对于这种魔道天才，我没有任何保留，直接将最适合6道魔体修炼的功法、6道真魔体修炼的功法、6道真魔功传授给了他。这天夜晚，我躺在床榻之上陷入了沉思，因为在我的识海之中，竟有一块神秘石头静静悬浮。这块黑色的石头看上去平平无奇，没有任何气机波动，但这是我前世偶然所得。可当时以我递进的修为都没看出这块石头的奥秘，于是就将其随手扔在一旁。后来在成仙劫之下，我的地冰碎了，所有的奇珍异宝全部被摧毁，就连无敌的魔躯都烟消云散。可是唯独只有这块神秘石头还完好无损，并且还跟着我一起重生了。这不得不让我重新审视起这块神秘石头，可能自己的重生都与这块石头有联系。然而无论我怎么探查，这块石头都没有任何异常，还是白费功夫吗？我无奈一叹。就在我准备放弃之时，神秘石头突然乌光一闪，紧接着一股浩大神念传递而来。涅槃重生，再造玄黄。这神念威严神圣浩大宏伟，仿佛无上主宰在俯瞰众生。此时我内心无比震惊，这神秘石头果然不是凡品。我连忙催动神念，尝试和这块石头建立联系，可连续几次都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
回应。当我的神念进入神秘石头后，便如同石沉大海般，这也让我的怒气涌了上来，直接爆发出无尽魔气。不管你是什么东西，既然栖身于我，就必须服从我的命令。我这一生不敬上苍，不惧诸神，走的就是一条逆乱天地的魔道之路，难不成还会惧怕一块石头吗？只见无敌的精神意志疯狂凝结，顿时化作一柄惊世杀剑刺入神秘石头之中，伴随轰隆一声响起，这石头终于回应了，其上绽放出无穷无尽的璀璨金光，浩大伟岸的气息弥漫而出。突然，一滴金色的神灵液从神秘石头上滴落，宛如神泉般涌入我的双眼。下一刻，我精神一振，在眼窝之中竟有2团神焰在熊熊燃烧，磅礴的生命精华在双眼之中疯狂汇聚。好神奇的力量！我的眼睛竟然在重生，在那滴金色神灵液的滋养之下，我眼中的神性精华被激活，生命种子被点燃，仿佛要重新孕育出一双绝世仙童。此时我惊喜交加，没想到神秘石头竟然拥有着这么神奇的力量，一滴神灵液就能让我被夺走的仙童开始重生。可虽然这神灵液无比神奇，但还不足以让仙童完全重生，只能激活残留在双眼之中的神性精华，令其死灰复燃，点燃重生的希望。不过我坚信，只要坚持修炼下去，有朝一日这双仙童必然会涅槃重生，威震世间。而且虽然双眼现在还没有完全孕育出来，但我却能感受到这双眼之中蕴含着可怕的力量。我也不禁有些好奇，如果现在睁开眼睛会发生什么？摸着下巴思索了一会，最终会发生什么？摸着下巴思索了一会，最终我还是决定解开绑在眼前的黑布，测试一下这双正在孕育之中的仙童的威力。就在我睁开双眼的那一刻，2团金色神焰瞬间飞了出去，竟直接融化了四方空间，就连地宫都差点化为灰烬。我连忙闭上眼睛，狂暴的神焰顿时消失不见。在感受到刚刚那股可怕的能量后，我的内心兴奋不已，对于这双孕育中的仙童无比的期待。但目前我还不能控制这股可怕的力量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我又重新将黑布遮在了双目上，然后便直接躺下睡了过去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魔庭日益强盛，威名远播。这一日，一个冷漠女子连步款款地走进魔帝宫，恭敬地向我行礼，拜见魔帝。此人正是秦冰兰，现在的她已经成了魔庭的大总管，专门负责处理魔庭的日常事务。我点了点头，询问道：魔庭现在的情况如何？启禀魔帝，如今魔庭已有15000强者，其中半部逆天境强者5位，神通境强者120位，剩余的气血境强者不计其数。说到此处，秦冰兰的心中也不由振奋起来，这可比当初的拜月圣地还要强大无数倍啊！而且是真正的人才济济，高手如云。但我听到他的话，却是漫不经心地点了点头。毕竟我更注重自己的实力，只要自己实力够强，一个人便可抵得上一个地族，一个人亦可以横行天下。不过有一说一，秦冰兰工作还是十分得力的，就是实力弱了点。目前他只有气血7阶的修为，在高手云集的魔庭之中，估计很多人是面服心不服。想到此处，我顿时周身魔气震荡，紧接着大手猛然盖住秦冰兰的头颅，将一股强横的能量灌注到她的体内，生生将她的修为拔高到了神通境。我竟然突破到了神通境。此时秦冰兰浑身战栗，欣喜若狂，她连做梦都不敢想象自己有朝一日可以成为一位神通境的上仙。秦冰兰连忙一脸恭敬地对我说道：多谢魔帝再造之恩，属下一定倾尽全力为魔庭奉献一切。而我却是摆了摆手，淡淡的说道：小事一桩，把你的修为提上来以后，你在处理事情会方便很多。但这种灌顶之法虽然可以帮助你快速提升修为，却也导致你以后的境界会永远停留在神通境，无法再前进一步了。不过如果你表现得好，我也可以继续帮你灌顶，日后突破到逆天也不是不可以。闻言，秦冰兰顿时欣喜若狂，刚刚失望的眼神重新转变为了希望。忽然她美眸一动，似乎想到了什么重要的事情，连忙说道：魔帝陛下，听说太玄圣地正在集结兵力，准备讨伐我们魔庭，我们是否要早做准备？无妨，只要他们敢来，那边一起杀了。我神色平静地说道：不管5大圣地还是3大王朝，在我眼里都是蝼蚁一般。对了，有没有澹台明月的消息？已经派人去查了，但是目前为止还没有收到任何消息。听了秦冰兰的话，我脸上露出一抹凝重，那双仙童的下落还在澹台明月的手上。这个女人一日不除，始终是个祸害。以她的心机，真身的藏身之地一定极为隐秘，想要查出来估计不易，只能等她自己跳出来了。就在这时，秦冰兰又继续说道：魔帝陛下，还有一件事情是关于菲儿小姐的，她已经走了。闻言我顿时一惊，林菲儿竟然一声招呼不打就走了。我紧皱着眉头询问道：菲儿姐离开的时候留下什么话了吗？菲儿小姐说她回家了，让你们不要挂念。听到此话我愣了愣，我们3个都是孤儿，从小便相依为命，我可从来没听她提起过任何关于家里的事情，难不成是找到父母了？讲到此处我愈发忧虑起来，向一旁的叶仙儿问道：仙儿，菲儿姐有没有跟你提起过她的家人？可叶仙儿却摇了摇头，但很快便想到了什么。菲儿姐这2天很奇怪，老是心不在焉的，甚至有时候还会偷偷流眼泪。我跑去问她怎么了，她却只是笑笑，什么都不说，看起来很让人担心。闻言我更加担心起来，之前林菲儿不顾自己的安危，为了我大闹圣地婚礼，只为了揭穿澹台明月的真面目。从那一刻起，我便已经将她当做了家人，不管发生了什么，我都要将她给带回来。与此同时的苍茫山脉，林菲儿立在山巅眺望远方，秋水般的眸子浮现浓浓的不舍。林老，我可以见小天一面吗？她蓦然回头看向身后的一位灰袍老者，语气中带着一抹恳求。这灰袍老人身材佝偻，眸光森然，浑身上下弥漫着一种阴冷气机。小姐，还是不见得好，如果你不想她出事的话。随着话音落下，她周身突然汹涌出一股恐怖无边的逆天伟力，令得天地乾坤都在扭曲起来。感受到那股恐怖气势后，林菲儿心神一颤，缓缓低下头。她知道灰袍老人是逆
逆天第2部的绝世强者，比拜月圣主还要强大。在老人的面前，他根本没有反抗的资格。逆天境本是北域的无敌者，可像灰袍老人这般强大的，却只是那个家族的奴仆而已。似乎是注意到林菲儿脸上的挣扎，那位灰袍老者嘿嘿一笑：“小姐，你不会还指望着那个臭小子来找你吧？一个乳臭未干的臭小子还敢自称魔帝，惹恼了我林家，这个所谓的魔庭都给他连根拔起！不要！关于你们的一切，我什么都没有告诉小天，一个字都没有说，你们不要伤害他。”林菲儿急忙道。闻言，林老冷哼一声：“那样最好，小姐，你的父亲已经等待你多时了，我们还是快走吧。已经等待你多时了，我们还是快走吧。”话音未落，他一把抓住林菲儿，直接腾空而起，化作一道长虹，急速向远方飞去。很快，逆天境的老者便带林菲儿跨越了数万里的距离，抵达了北域边境。二人穿越重重迷障，最终抵达了山脉中心一片开阔的谷底。抬眼望去，一座古老府邸渐渐映入眼帘，气象万千，宛如人间仙境般神圣威严。小姐，我们到了，这就是我林家仙府。林老笑道。而林菲儿却是一怔，望着这座气派非凡的仙家府邸，心中五味杂陈。他从林老的口中得知，林家是一个隐士家族，家族成员全都隐居于深山之中，一心向道，不问世事。这样的隐士家族虽然不被世人知晓，但却拥有着极为恐怖的力量。而林菲儿则是林家族长在外界的私生女，这次派遣林老把她带回林家，就是为了认祖归宗。小姐，我们进去吧。林老微微一笑，带着林菲儿向林家府邸走去。可走进林家后，才发现这里气血境的强者十分罕见，绝大部分都是神通境的强者，就连逆天境的强者也有不少。林菲儿甚至发现了一些神秘强者，比林老的气势还要强大，宛如远古神魔般恐怖无边。夫人，菲儿小姐带回来了。在林老的带领之下，林菲儿来到了一处华丽内院，抬眼望去，一个中年贵妇慵懒地坐在躺椅之上。你就是贵妇慵懒地坐在躺椅之上，你就是那个小孽种。只见中年贵妇身穿华贵长裙，浑身珠光宝气，虽然上了年纪，但依然风韵犹存。此刻她打量林菲儿的眼神中透着无尽的冰冷与狠辣。你是？当感受到妇人身上的敌意，林菲儿有些害怕地缩了缩身子，可林老却呵斥道：“小姐不得无礼，这是我们林家的主母王夫人。林老，我父亲呢？不是说要带我去见父亲的吗？”此刻林菲儿感受到王夫人的敌意，想要快速逃离此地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见我林家族长？话音落下，王夫人竟一巴掌打在林菲儿的脸上，随着啪的一声响起，林菲儿那张绝美的脸颊刹那间红肿起来。你凭什么打我？她强忍着疼痛与委屈，愤怒地瞪着王夫人。就凭我是林家的主母，在这里我就是天，我就是法，我想打谁就打谁。王夫人神情冷漠，她淡漠地瞥了一眼林菲儿，不屑道：“你一个世俗女子，可以进入我林家，是你百世修来的福气。要不是看在你身上有着那一点点林家血脉，就凭你区区气血3阶的微末实力，还想进我林家大门，连给我林家当奴仆的资格都没有。”听到这话，林菲儿无比愤怒。我从来没想过高攀你们林家，她明明是被强迫来的，却要受到这种不公平待遇。既然不在乎，她又何必千方百计地把她找回来？可你现在已经来了，从你踏足林家大门的那一刻，就要服从我的命令。紧接着大门的那一刻，就要服从我的命令。紧接着王夫人向林菲儿命令道：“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林家的奴仆，以后胆敢违抗我的命令，我必让你生不如死。”此时的林家大门外，一个黑布绑目的瞎眼少年饶有兴致地打量着这座仙家府邸。这就是林家吗？此人正是我。虽然林菲儿留言让大家不要挂念，但我还是不放心，于是找上门来想看看林菲儿最近过得怎么样。也幸好前段时间我给身边的人都做了特殊标记，否则想找到这里还真有点麻烦。可正当我刚想进入林家的时候，数道强横气机扑面而来，瞎子止步。这是我林家禁地，闲人免入。这群林家卫士锦衣华服，每一个人都缭绕强横气机，是清一色的神通境强者，并且其中领头的那个金发男子气势更为强横，是神通9变的绝世强者。我微微一怔，心中感到十分惊讶，连看门的护卫都是这等强者，这个林家果然不一般。但毕竟这是林菲儿的家族，我没有直接动手闯入，而是礼貌地说着：“请通报一下，魔帝叶天前来拜访。”魔帝？从来没有听说过，无名鼠辈没有资格进我林家大门。金发男子声音冷酷，双眼看向我时尽是轻蔑与讥讽。他一眼就看出我只有神通5变的实力，这种修为确实没有进林家大门的资格。给你脸了是吧？话音落下，我杀机一闪，身形破空而去，一脚落下，我杀机一闪，身形破空而去，一脚踩在金发男子的脸上，强横的力量生生将其踩进地里。现在你知道我是谁了吗？我杀气腾腾说道。闻言，所有人都面色大变，连忙出手帮忙。可一阵黑色妖风横扫而来，直接将他们摔得鼻青脸肿，哀嚎不止。此刻金发男子满脸恐惧，他不敢相信这个被自己看不起的瞎眼少年居然会强得这么离谱。给你脸不要脸，不动手以为我脾气好是吧？我问你，你们林家最近有没有一个名叫林菲儿的红发女子来过？听着我杀气凌然的话语，金发男子颤颤巍巍的道：“是有这么个人，他现在在后厨帮忙。”闻言我眉头一皱，听起来林菲儿的境况不太好啊。随即我便让金发男子指路，来到了林家后厨。当神念扫过后，便看见一个红发女子孤零零的坐在墙角，手里捧着一碗白色糊糊，慢条斯理的吃着。菲儿姐，我看着有些心疼，不由轻声呼唤起来。这几天不见，林菲儿憔悴了很多，精气神都衰败了一大截。小天你怎么来了？看见我的突然到来，林菲儿一脸惊喜，连忙站了起来。我来看看你在林家过得怎么样，是否有人欺负你？我过得很好，大家都待我如同亲人一般，不用担心。此时林菲儿强颜欢笑，眼中闪过一抹微不可察的慌张，随即连忙将那碗白色糊糊藏到了身后。可他这个小动作自然难逃我的法眼，是吗？那让我看看你今天吃的什么好东西。话音落下，我便招手将那碗白色糊糊拿了过来。但当我神念扫过后，顿时皱起眉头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白色糊糊像是泥巴，又像是粘土，反正绝不是食物。观音土，他们竟然让你吃观音土！我心中涌起一股怒气，这东西根本不是食物，而是穷人在饿得没有办法的时候才会拿来充饥。可这时林菲儿还在维持笑
笑容，不想让我担心。但他突然痛呼一声，整个人差点摔倒在地上，幸好我反应快，及时将他抱进了怀里。然而当我的神念扫在他身上后，发现林菲儿身上竟还有淤青和伤痕，顿时我杀意狂涌的沉声道：“谁干的？我问你谁干的？”良久过后，林菲儿叹息一声：“小天，你还是走吧，林家不是你能惹得起的。别说是小小的林家，就算是宇宙星空的无上帝族敢伤你一个指头，我也必将他们斩尽杀绝。”此时我杀气森然，满头黑发都狂舞起来。在看到林菲儿被虐待后，我是真的动了真火。就在此时，一个肥头大耳的胖子走了过来：“小崽子，滚过来刷碗，还想偷懒是不是？干不完活今天就不许吃饭。”胖子对林菲儿呼来喝去，仿佛在指使奴仆。闻言，我勃然大怒地冲胖子喝道：“混账东西，你什么人？竟敢对我叶天的姐姐这么说话？我是什么人？我叫林武，是这个后厨的管事，这里的所有人都归我管。”只见胖子一脸的嚣张，根本不惧怕我的样子。我沉声道：“这么说，就是你给我菲儿姐吃的观音土？观音土怎么了？如果她干不好活的话，连观音土都没得吃。一介奴仆而已，还想吃什么山珍海味？”听到这句话，我瞬间杀机爆发，化作一道黑色闪电冲杀而出，直接将林武撕成碎片。那肥胖的躯体化为无数血肉爆碎开来，随之一道愤怒的咆哮随之波荡而出：“今天你们都得死！”紧接着我便将林武的魂魄抽出，以魔火进行炙烤与折磨。顿时一阵阵凄厉的惨叫响起，林武根本无法承受抽魂炼魄之苦，苦苦哀求起来：“不关我的事啊，这都是夫人的命令，是林家的主母王夫人，是她指使我给林菲儿吃的观音土。”我冷哼一声，然后魔功运转，将林武的魂魄吞噬炼化。而后我得知了关于林菲儿的近况，自从来到林家，她就因为修为低微，又不受王夫人待见，成为了众人排挤与欺负的对象，不仅连饭都吃不饱，还经常受到责罚与鞭打。就在这时，一个绿裙女子过来传讯：“林菲儿，夫人传你过去。”来得正好，我神情冷冽，正打算会一会这个王夫人，可林菲儿却是心中一紧，即便她知道我的强大，但林家高手如云，王夫人不是好惹的。随即她连忙说道：“小天，你不要冲动，林家是隐世家族，其恐怖底蕴不是我们能抗衡的。什么狗屁隐世家族？如果真的天下无敌，何须躲躲藏藏？”我冷笑一声，对林家颇为不屑，然后抬手将传讯女子的身体打爆炼化，带着林菲儿走向了林家内厅。当我们赶到时，这里已经坐满了人，全都是林家有名望的族老与才俊，并且空气中弥漫着肃杀的气息。而王夫人一脸冷傲，端坐首座。林家族长不在，所以族内的一切事务都由这位族长夫人掌管，可谓是独揽大权。看到林菲儿进来，王夫人直接说道：“林菲儿，你可知罪？”“我不知，我何罪之有？”林菲儿满脸茫然，根本不知道王夫人想干什么。“昨日我们林家宝库遗失了一颗东海灵珠，有人刚好看见你从宝库门口走过，你如何解释？”王夫人冷冷质问。说完，她又循循诱导起来：“现在主动坦白，或许还可从轻处罚，等到真的人赃并获的时候，你想要认罪也晚了。”而听了这话，林菲儿却是面色惨白，连连摇头：“我真的没有，昨天我一手在后厨帮忙，从没有去过什么宝库。”这时突然有人站出来指认：“启禀主母，昨天傍晚我亲眼看见林菲儿在宝库门口鬼鬼祟祟，不知道在干什么。”与此同时，一个金袍青年快步走来，手里捧着一个晶莹剔透的纯白灵珠，禀告主母，丢失的灵珠找到了吗？林峰，你干得不错。王夫人满意的称赞了青年一番，而后又随口一问：“这灵珠在哪里找到的？”可林峰阴恻恻的道：“在林菲儿的卧室。”此话一出，全场哗然，冷漠鄙夷，讥讽愤怒，各种各样的目光从四面八方汇聚而来，仿佛要把林菲儿撕成碎片。此时林菲儿美眸通红，泣不成声，她拼命的想要解释，可是四周一片冷漠，没有人相信她。见此一幕，王夫人勃然大怒：“现在人赃俱获，你竟然还想抵赖，真是冥顽不灵！来人，族规伺候，给我重打180大板，然后逐出林家，永世不得回来。”话音刚落，两个手执杀威棒的黑甲壮汉便向林菲儿走来，如狼似虎的目光仿佛要将她生吞活剥。我看谁敢动她！就在两个黑甲壮汉动手之时，我直接挡在了林菲儿的面前，狂暴的魔气生生将二人震飞出去。“你是什么人，竟敢插手我林家的家事？”王夫人大发雷霆，眼中汹涌杀气。同一时间，无数的林家强者锁定我，恐怖的杀气撕裂虚空，仿佛要将其碾成齑粉。而林菲儿害怕我吃亏，连忙报出我的身份：“这是我弟弟，魔庭之主，魔帝叶天。”可没想到听见我的名号，全场顿时哄堂大笑。区神通五变，就敢称帝了？一个死瞎子还敢自称五变，就敢称帝了？一个死瞎子还敢自称魔帝，真是笑死人了。此时众人全都捧腹大笑，看向我的眼神充满讥讽。突然，我战力全开，血气沸腾，混沌魔拳悍然轰出，直接将几十个正在大笑中的林家弟子打爆，血肉横飞，鲜血狂涌。而后我邪魅一笑：“很好笑吗？你们继续笑啊！”下一秒，恐怖杀机爆发而出，令得空间崩碎，天地战栗，所有的嘲笑与讥讽都在这一刻戛然而止。但王夫人反应极快，立刻沉声说道：“你竟敢杀我林家子弟！林峰，给我拿下此贼，跟林菲儿一起处死！”闻言，林峰森然一笑，一股神通九变的强者气息轰然爆发。他是林家嫡系子弟，拥有炎魔血统，掌控火焰之力，战力远超普通的神通九变强者。今天就让你见识一下我林家天骄的真正实力，受死吧！话音落下，他浑身便燃起熊熊烈焰，宛如一尊远古火神复苏，滚滚热浪席卷四方，令周围的温度在急剧升高，这方空间都仿佛化作了一尊火焰熔炉。炎魔拳随着林峰一拳轰出，火焰熊熊熔炼虚空，好似要将我化为血水。什么林家天骄，什么炎魔之血，跳梁小丑耳，我不屑一顾。随即同样挥出一拳，
拳，直接将林峰打爆，肉身炸裂，血肉横飞。见此一幕，全场一片哗然，所有林家子弟都面色大变，就连王夫人的脸色也一下子难看到了极点。区区神通5变，为什么会这么强？此时林峰满脸难以置信，而后发出不甘的怒吼。只见他周身神焰汹涌，想要凝聚身躯再战。是你太弱了。话音落下，我一把抓住他的头颅，紧接着掌心吞噬之力爆发而出，疯狂吞噬着他的血脉与功力，然后冷声道：“我问你，那枚东海灵珠是谁放到菲儿姐房间的？是夫人。夫人让我栽赃林菲儿，这一切都是夫人指使的，不关我的事。求求你不要杀我！”林峰惨叫连连，被那股吞噬之力折磨得痛不欲生。而我听到他的话，则是将魔功全面爆发，直接化作混沌黑洞，将林峰吸成一具干尸。随着林峰吐露真言，这场诬陷林菲儿盗窃的闹剧终于真相大白。周围的林家子弟都面色古怪，忍不住窃窃私语起来。而王夫人看到自己的阴谋被当众拆穿，脸色也变得极为难看，特别是四周投来的怀疑目光，更让她浑身仿佛有蚂蚁在爬。就在这时，林菲儿愤怒地质问道：“王夫人，你好歹也是林家主母，为什么要3番2次的加害于我？”王夫人脸色一片青紫，无话可说，渐渐气急败坏起来：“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质问我？”此刻，王夫人狠狠地瞪着林菲儿，一副要吃人的模样。闻言我杀机冲天，沉声说道：“林菲儿是我姐，你屡次陷害她，今天我必杀你！臭小子，你不要太猖狂了！”王夫人双目通红，模样有些癫狂，随后转头对一旁的老者凝重说道：“林老，麻烦你了。”闻言，灰袍老者缓缓走出，同时散发一股恐怖无边的逆天伟力。“小家伙，你很强大，在神通境所向无敌，不知道面对逆天境强者又如何呢？”林老森然一笑，随即背负双手踱步而来，施展逆天第2步的恐怖威压，如混沌神魔般向着我碾压而来，仿佛要将其活活碾碎。逆天境又怎样？我依然无敌。下一瞬，在逆天境的强烈压迫之下，我瞬间触发到极境，只见一股飞仙之光爆发而出，贯穿9天照耀古今，顿时我黑发狂舞，周身缭绕飞仙之光。随即一股媲美逆天境的恐怖威压滚滚而出，震撼天地乾坤，令得林家弟子全部色变。听说你曾经威胁要灭我魔庭，现在我就在这里，你灭一个我看看。再到极境的1000倍增幅之下，我修为狂飙暴涨，获得了逆天战力。下一秒，我便乘坐飞仙之光纵横而去，如一尊仙魔征战9天，杀伐之气滚滚而出，横扫6合8荒。臭小子，不要太张狂了！虽然不知道你用了什么手段获得逆天级战力，但老夫可不是普通的逆天强者。话音落下，林老是普通的逆天强者。话音落下，林老周身涌动金色神辉，宛如一尊太古神奇复苏，浩如江海的逆天伟力滚滚爆发开来。随即一双大手向前拍下，浩荡神力顿时化作一座乾坤古塔向我震杀而下。古塔笼罩神辉隆隆而明，瞬间将我盖住，其内部熊熊业火燃烧，好似要将我炼成飞灰一般。就这点实力吗？今天老夫先灭了你，来日踏平你的魔庭。此刻林老背负双手，周身恐怖无边的逆天之力睥睨天下。林老做得好！王夫人大喜过望，终于挽回了丢失的颜面。而见到我被林老抬手镇压，林家子弟全都欢呼雀跃起来。太好了，终于把这个魔头给镇压了。林老不愧是逆天第2步的绝世强者，对付这个狗屁魔帝还不是小菜一碟。你不要高兴得太早了。随着一声怒喝响起，古塔瞬间崩碎，无尽魔气滚滚而出，而后我如一尊盖世魔龙冲天而起，精气神澎湃如海，强到绝巅。我手持一杆地狱之矛，杀气森然，一矛便粉碎了林老的所有神通，并且还生生将其刺穿，挑在了半空之中。随即地狱之矛一震，漆黑矛间吞吐神雷，活生生将林老撕碎。可恶，一个神通境的蝼蚁，哪怕借助秘术暂时拥有逆天战力，也不应该强大到这种地步，这不合理。林老此刻罕见的露出畏惧之色，我的强大简直颠覆了常理，仿佛是一尊无敌魔神，而我则是杀气森然，直接大手一挥，召唤出地狱熔炉。地狱熔炉，给我吞了它！话音落下，地狱熔炉便吞噬天地，将林老吸了进去。随之恐怖的地狱之火疯狂燃烧，将那逆天级的盖世神躯飞速融化分解。开天辟地，这一刻的林老发疯了，竟直接燃烧本源之力，孤注一掷想要冲出地狱熔炉。只见他那残存的躯体如一颗流星般熊熊燃烧，疯狂地冲撞着熔炉。可一旦被地狱熔炉吞入其中，就休想再逃脱。所以任凭林老如何挣扎都是徒劳。老东西，你不是很嚣张吗？你不是要灭我魔庭吗？现在我就在这里，你灭一个我看看。我冷笑一声说道。之前在和林菲儿交谈的时候，就已经知道他曾多次威胁林菲儿要摧毁魔庭，所以林菲儿才会乖乖就范。对于这么阴毒的人，我自然不会手软。下一秒，魔功疯狂转动，进一步加大地狱熔炉的火焰，最终伴随着一道凄厉惨叫，林老的躯体彻底消失在欲火之中，形神俱灭。此刻林家的众人满脸惊恐，全都倒吸了口凉气，再看向我的目光宛如在看到一尊绝世妖孽，浑身毛骨悚然。林老可是逆天第2步的绝世强者呀，竟然就这么死了！这个叶天太可怕了，外界的土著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强了？作为隐世家族，林家一直都有着与生俱来的优越感，蔑视所有外界的强者。可我现在却仿佛在当面告诫林家众人，他们没有骄傲的资本，外界亦有强者。就在这时，我也吞噬完了林老的气血与修为，我的修为再次突破，成功晋升神通第6变真我变。可晋升后我却没有任何喜悦，反而陷入了沉思。一个逆天2步的强者，竟然只让我提升了一个小境界。这么看来，想要
突破到逆天境，还不知道要吞噬多少无上强者呢。这就是混沌神魔功最大的弊端。每次提升修为，我需要吞噬的能量物质都远超普通修士。而在这时，王夫人也终于在林老的死亡当中恢复回来，但她整个人已经快要崩溃，一双血红的凤眸死死地盯着我，其中透着无尽的恼怒与怨恨。而这时，突然有只大手猛然掐住她的脖子，随着恐怖无边的杀气扑面而来，王夫人顿时感觉头皮发麻，差点吓破胆。她虽然是族长夫人，位高权重，但是修为只有神通7变，此刻连逆天境的林老都死在了我的手上。面对着这个盖世魔神，她更是没有任何反抗之力。可她依旧恶狠狠地威胁道：“臭小子，土著蝼蚁，我可是林家的主母，若是你敢伤我一根指头，林家必将你碎尸万段。”而我却是杀气森然，直接赏了他2个大耳刮子，把他打得满脸是血，牙齿脱落，再无半点神气模样。然后我杀意滔天地问道：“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我是谁？魔帝，你是魔帝。”在我的盖世凶威之下，王夫人终于屈服了，一改之前的趾高气扬，开始称呼我为魔帝。随后我黑发乱舞，扫视四方，沉声说道：“我为魔帝，谁敢不服？”此话一出，全场死寂，再也没人敢嘲笑我的名号。突然，一只金色大手破空而来，其上缭绕金光遮天蔽日，宛如上苍之手般镇压天地，硬生生将我拍飞出去，无尽魔血一同洒落。好一个魔帝，真当我林家无人了吗？话音落下，便有5道恐怖身影从虚空浮现出来。这是5位年迈老者，却全都弥漫着滔天威势，并且每一个人都要比林老强大，清一色的都是逆天第3部的强者。其中那个白袍老者更为恐怖，他的每一寸血肉都闪耀光芒，宛如太阳般璀璨辉煌，普照众生。逆天第4部，我眉头一皱，全身巨震，骨头啪啪作响，几乎要被那股恐怖的逆天威压碾碎。大长老，你们终于来了！王夫人见到5位老者，激动的直接跳了起来，宛如看见救世主一般。终于，林家沉睡的底蕴被惊动，几个古老的活化石出现。这5位是林家存活了无尽岁月的太上长老，每一个人都公参造化，拥有通天彻地的神通，是林家的不朽底蕴。太上长老们出手了，这个魔头完蛋了。就算他战败了林老，也绝不可能是5位长老的对手。有林家弟子狂喜，在他们看来，5大长老修为通天彻地，足以横扫整个北域。即使我再强大，但在5大长老面前也不够看。确实，以我目前的实力，根本不够看，甚至很有可能会当场跌血。一个人也妄想挑战我林家，真是不知道天高地厚。这回就让你尝尝我林家的厉害。此刻，王夫人冷笑不止，看向我的目光充满讥讽，而林菲儿则是满脸忧虑，为我提心吊胆：“小天要小心啊！”就在这时，5位太上长老同时爆发气势，恐怖威压震天撼地，宛如千万座大山砸在我的身上，强横的力量再次将其震飞出去。即便如今我处于仙境领域，也有些抵抗不住，被瞬间击飞，遭受重创，肉身撕裂，嘴角淌血，而我却是舔了舔嘴角的鲜血，邪气凛然。5位逆天境吗？好，没想到林家竟然有这么多高手。此刻我根本不知恐惧为何物，而是将5大长老当成了无上神药，随即一脸贪婪的道：“吞了你们，我就有希望冲击逆天境。”听到我的话，众长老勃然大怒：“臭小子，好大的口气，还想吞了我们？那就看你有没有这么大胃口了！”话音落下，他们便气势汹汹的杀了过来，那就是他们。我拼命的催动到极致，周身的仙光愈发炽盛，战力又暴涨了一大截，准备只身迎战林家众长老。可在这时候，一个绿发老妪却没有动作。他是林家的5长老，虽然修为在5大长老中垫底，但心机极为深沉。绿发老妪眸光一扫，便看出了我的软肋。何必这么麻烦？我倒有个法子，不费吹灰之力就能让这小子乖乖就范。绿发老妪冷笑一声，然后身影一闪，冲墙角的林菲儿扑去。林菲儿毫无反抗之力，当即被一把擒下。臭小子，你只顾着战斗，是不是忘记还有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心上人？只见绿发老妪脸上露出阴险笑容，一只干枯如鸡爪般的老手肆无忌惮地抚摸着那张吹弹可破的脸蛋，然后又响起了他感慨的声音：“真是个绝色美人，也难怪你肯为了她跟我整个林家为敌。”不好，菲儿姐！我顿时面色一变，心中紧张起来，万万没想到绿发老妪会突然对林菲儿出手。随即我杀气腾腾的声音便响彻整个林家：“你敢动她一下，我必灭你林家满门，是吗？”闻言，绿发老妪狞笑一声，猛然握住林菲儿的小拇指，啪的一声，活生生将其掰断。找死！顿时我杀意冲霄，发疯似的向老妪扑杀而去。可是几个长老却冲了上来，拼命挡住了我的去路。绿发老妪满脸邪笑，不停地将林菲儿的手指一根又一根的折断，让人毛骨悚然的骨头碎裂声不断回荡。林菲儿疼得脸色铁青，满头冷汗，可硬是死死地咬紧牙关，一声没吭。她十分倔强，任凭10根手指全被掰断，也一声不吭，显然是不想拖累我。小天，不要管我！见此一幕，我心痛如绞，满头黑发都倒竖起来，向老妪怒喝道：“菲儿姐怎么说都是你林家子弟，你竟然对她下此毒手，还有没有一丁点人性？人性！”绿发老妪眼中闪烁凶光，干枯的手指切开林菲儿的玉背，抓住了那条大龙般的脊椎，下一秒轻轻一拽，顿时血流如注。在这强烈无比的剧痛之中，林菲儿终于忍不住了，痛苦的哀嚎起来，整个人都被鲜血所浸染。该死的老巫婆，我必将你碎尸万段！此时我愤怒无比，如野兽般咆哮起来。这个绿发老妪太狠毒了，我第一次如此强烈的想要将一个人折磨致死，但绿发老妪却笑得肆无忌惮。恨我吗？想杀了我吗？可是你能拿我怎么样呢？你敢动一下，我就将你的心肝宝贝捏死！话音落下，他又向我命令道：“现在跪下向我林家臣服，否则我就把他的脊椎活活抽出来。”